末快出发，来洛阳体验特种兵旅行，路线时间已经帮大家规划好了。周六上午从龙门高铁站下车，乘出租车直奔龙门石窟，时间充裕，也可以逛逛旁边的香山寺和白猿，记得带上证件买票优惠。中午直接向洛国进军，见证中国从未断代的历史，记得要提前预约哦。出来后扫一辆共享单车，前往隋唐洛阳城，应天门、天堂明堂、九州池都是最佳打卡点。晚上可以沿着周公庙美食街一路吃到洛邑古城，这里夜景很出天。第二天早起出发白马寺，乘公交就能到达。参观完可以坐寺门口的58路前往关林，关二爷就长眠于此。最后再到牡丹阁探寻牡丹的前世今生。最后返程，一个完美的周末旅行到此就可以结束了。怎么样，还不心动吗？